啊！狗，你好像有那个大病。打他！给你个大嘴巴！去你丫的！哎，你这老当嘚瑟什么？知道这里是谁的地盘吗？我来！去你丫的！爷爷，你没事吧？哎呦，我的天灵盖呀！你说你不老老实实的待在家里，怎么想着入坑蛋仔派对了？我听说蛋仔派对老少皆宜，我当然得来试试了。而且隔壁村的翠花也玩，说不定我还能偶遇她呢。你可拉倒吧！就你这老胳膊老……家人们，浪哥又让我帮到安队招人了。加入保安队，这些都有机会拿的。我现在就来教你如何加入我们保安队。首先打开手机里这个，先点这里，再点这里，这里输入秀二妹子并搜索，这个就是了。点这个进来后再点这个就可以加入了，记得是秀二妹子哦。跑腿的随便溜达两下，还不得被撞出脑血栓呀？放心吧，大孙子，你带我去蛋仔岛转转就行。而且我看你的兄弟们也不少，随便找2个保护我不就行了？不行，我们的工作忙着呢。走，我给你请2个专业的保镖吧。80,000 impressions later， 辉哥，这位是我的爷爷，一位刚入坑蛋仔的80岁老头。哎，我说蛋粉的老大，你怎么玩个蛋仔还拖家带口的呢？我也不想呀。辉大哥，你作为蛋仔岛的风云人物，能不能带我爷爷体验蛋仔的魅力？我可不想爷爷他被我带坏了名声呀！哎呦，你小子还算有点良心。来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我要帮助蛋粉的老大吗？觉得我要帮的扣1，不要的扣2。兄弟们扣1，一定要扣1呀！瞧好吧。大哥，蛋贩子老大虽然作恶多端，但是爷爷是无辜的呀，我们就当一回向导，带爷爷体验那岛的特色吧。有道理。那好吧，蛋贩子老大，爷爷就交给我们照顾吧。谢谢辉大哥，那就拜托你了。话说爷爷这年纪也不小了，应该带他体验点什么项目呢？辉哥，我这里正好有一张1981年的找茬地图，你可以带爷爷练一练眼力呀。哦，走吧，爷爷，我带您去体验蛋仔的特色找不同。 More moments later， 来，爷爷请看，这就是1981年大河村庆祝元宵佳节的繁荣景象。场景中一共有30处不合理的地方，我看你也是老眼昏花，找不到可以问我哟。开玩笑，论找查我可是火眼金睛。年轻蛋，你成功激起了我的胜负欲。既然如此，咱俩就比一场，看谁找得多怎么样？来就来，到时候赢了可别说我欺负你。来，兄弟们，大伙给视频点个赞，让蛋贩子爷爷知道咱辉哥的厉害。好，来吧，老爷爷，辉哥我向来尊老爱幼，这门口的区域就让你先来找吧。这可是你说的，我一眼就看出这个垃圾桶不对劲，根本不是这个年代的东西哦。然后还有，貌似是没有了。那你也不行呀。来看好了，首先这个邮递员用的手机导航很不合理，还有这个厕所的标识，怎么看着都有点格格不入吧。最后墙上印着的是驾校的广告。哎呦啊，这80年代好像还没有驾校吧？怎么说？现在比分是3-1，你可要加把劲儿了。你小子别嚣张，咱最后见分晓。那么好，兄弟们，咱们也加把劲儿。首先村口这放电影呢，我瞅瞅怎么个事儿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吃的是什么玩意儿？爆米花？而且这哪来的蛋仔牛奶？这年代压根没有这东西的好吧？还有你小子怎么还坐在马桶上？你找个凳子坐不行吗？这里找的差不多了，那咱们再去旁边的集市看看。首先是这位大娘，你买东西推着车不太合适吧？还有旁边卖菜的，你的电子秤也不对劲吧？你是故意找茬是不是？不仅如此，咱再瞅瞅这卖豆腐的，连计算器都用上了。哎呦哇，兄弟们，这不合理的地方也太好找了吧！老王修车铺用的插牌，张嫂小卖部收款的2维码，这路中间还停了这么大一辆电动车呢，这里还晾着丑团外卖的衣服，这随便一找我就找到了14处。等会儿老爷爷啥时候找到16处了呀？
嘿嘿，没想到找茬这么简单呀！只要是我没见过的东西，我就点，这不随随便便就找到16处了吗？哎呀，我怎么样，年轻蛋，还是我更胜一筹呀？时间不早了，我要去邂逅我的翠花了。翠花？什么翠花？你个老东西，原来跑这来谈情说爱了，看我不揍扁你！哎，老伴，你听我解释啊！兄弟们，我没眼瞎吧？这丹丹岛上怎么有3个蒙面土匪？吃我一咸鱼！别打了，我们没有恶意的。蛋贩子老大，你小子装神弄鬼的，在岛上干什么？最近不是流行自定义鱼吗？我们蛋贩子不想被按，所以就自己做了一个。我们想吸引蛋仔眼球。怎么吸引大家之后，再想办法抓蛋仔呗？还抓什么蛋仔啊？我们蛋贩子集团都快要解散了，小弟们都纷纷出走，导致现在大本营空空如也。啊！你们蛋贩子怎么沦落到这般地步？话说你前2天不是还忙着创业呢？哎，最近蛋贩子知名度下降了，现在蛋仔们心中的反派是伪蛋，不是我们。变成这副模样，就是为了努力的刷存在感。小蛋仔，要不要处 CP 呢？我可是大名鼎鼎的蛋贩子老大。不处，什么大贩子老大？现在蛋仔岛有了保镖队和保安队保护，你觉得蛋仔还会怕你们吗？你已经要扯了。这兄弟们，蛋贩子老大好像说的没有错呀。最近因为伪蛋风波，导致他们并没有什么存在感。那小伙伴们，有多少人还记得蛋贩子的？请给视频来个点赞。不会没人点吧？不会真把我们忘了吧？那难不成你前段时间创业也是为了蛋贩子集团？没错，为了支撑起整个蛋贩子集团，所以我就想尽各种办法去创业，但结果却都以失败告终。说多了都是泪呀！哎，等一下，或许我可以帮你。你说什么？虽然你们蛋贩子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但是之前相爱相杀，咱俩也算半个朋友。兄弟们，你们支持我帮他吗？支持的扣1，不支持的扣2。真的吗？辉哥，你愿意帮我吗？我老家的三爷有个养鸡场，他懂得养鸡的秘诀，所以你就跟我一起去学习一下吧，或许能够帮助你再次创业。太好了，辉哥，你就是我的再生父母呀！长途奔波总算是到了，这位就是我的三爷。三爷好。是这样的，我想学习养鸡，你教教我呗。臭小子，你总算是开窍了，我早就想教给你了。这是我的养鸡秘诀，你自己研究研究吧。拿来吧你。走，蛋贩子老大，咱马上去学习。第一步，每天检查鸡的状态，发现病鸡后一定要尽快处理，避免病毒扩散。病鸡的症状一共有5点，咱们去找找。辉哥，这只有问题，鸡冠变色了。我这只也是病鸡，眼睛浑浊不清，颜色异常。这么说的话，那这只也是同样的症状。还有这只流着哈喇子，同样也是病鸡。OK， 检查完毕后就需要准备水和食物。让我来，把水槽放到院子的水龙头下面。接下来就去准备鸡饲料。三爷说可以去找土豆伯伯借。稻草在仓库，你去拿吧。这些稻草还需要镰刀切碎加工一下，才可以成为鸡饲料。OK， 放到院子里面后，咱们就可以准备鸡窝，让它们下蛋了。我勒个豆，这满地都是鸡蛋，它们也太给力了吧！别废话了，我捡鸡蛋，你扫粑粑，咱们快干活啊！为什么让我扫粑粑？分工合作啊，这些鸡粑粑可是上等的好肥料，也可以卖蛋币。好，鸡蛋打包好，粑粑也清理完毕，咱把这些拿去卖掉。一盘鸡蛋200，一袋肥料100。忙碌1天后，咱们可以收获好几千的蛋币。すごい。怎么样，蛋贩子老大，你学废了没？那个辉哥，
跟你商量个事呗，帮人帮到底，能不能把三爷的养鸡场送给我呀？你小子做梦呢！不可能，我早就说了，只教给你养鸡秘诀，至于结果如何，就看你自己的本事啦。不是，回大爷啊，你再考虑考虑呗。